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台，把中国大陆外交部长王毅气得火冒三丈。柬埔寨首相洪森趁着东协外长会面时，给他一个大大拥抱，重申支持一个中国原则，让王毅点滴在心头。东协外长会议连东南亚内部问题都搞不定了，现在台海又兵凶战危，威胁区域稳定。成员国疾呼各方在台海问题上应保持最大限度克制，别采取任何挑衅行动。华盛顿邮报知名专栏作家罗京警告，中国大陆的反应将分阶段进行，而且不限于军事领域，中美关系恐怕永远改变，让台湾承受更长期的痛苦。佩洛西这次到台湾来，是第一个是两岸关系的一个分水岭，有所谓的它是一个指标性的一个改变的开始，那这些保证都得不到实现嘛？那说的跟做的是两回事的话，那就是要用力量来改变现状。90年台海危机之后，其实你看到97年金瑞起来，可是98年克林顿在美中关系的压力之下提出了新三步，那对台湾是非常非常不友善的。那到99年李登辉提两国论，其实两岸关系是在那四年其实起到非常大急转直下的一个变化。所以我认为佩洛西这件来事情，你看到北京把它视为是96年台海危机的一个等级，从现在开始到2024，我觉得中长期的发酵跟酝酿其实都还要再观察。前美国众议院议长金瑞气1997年造访台湾，当时的大环境是美国前总统克林顿正致力改善中美关系，因此对岸抗议归抗议，却没造成不可收拾的后果。今夕不同往日，随着解放军实力崛起，中美又大打贸易战、科技战，壁垒分明，在原本就脆弱的互信下，佩洛西成了最后一根稻草，压垮中美沟通的可能。一个台湾关系法，三个公报，六项保证，那现在还要加上了一句叫做台海地区的和平稳定，所以其实美国不断充实在一国一中政策，它叫 One China Policy 一中政策的内容，那一中政策的内容跟一中原则这两个东西 是等于是没有什么交集的，那只是说那国际社会未来接受哪一套，是一中政策还是一中原则，那这个就会看到美中之间在这部分的竞争。你看到佩洛西从马来西亚绕了一大圈来，然后同时原来担心的中共的解放军会不会半飞或者是拦阻都没有发生，所以我觉得中共跟这个北京跟华盛顿就了解哈，在这个议题上他们不值得为就是发生中美之间的一战。中美双边踩刹车的机制未来还会存在吗？华邮专栏作家罗京进一步推测，大陆官方接下来可能会拒绝设立缓冲区，不再防范中美之间爆发冲突。拜登政府想改善双边关系的盘算也无法如愿。美国过去一直在这个走这个边缘的政策，然后他就是说双方都划定这个红线，我想中国大陆大概就是说大概到此为止，那么你以后谈的机会会少，行动会出手行动会比较多。 This idea that this is just merely Beijing talking is nonsense. The people of China have spoken very clearly. They're urging their government to take very strong action.央视评论员直言，中国大陆内部鹰派压力逼迫官方不得不强硬表态，佩洛西来台前国际担心的政治乱局如今都一一成真了。 TVBS 新闻罗世鹏、戴元丽台北报道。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